这福利赛这次玩左一拳右一拳大家也收拳游戏，如果你赢的话，就可以跟我们的飞龙海有近距离接触，可以感受他们的体温是太热的，还可以得到他们太热的小礼物。小礼物是什么嘞？太热的毛巾。哇，太酷了吧！哇，就是他们刚刚是黑社会美眉哦你。为什么？就回应很大。是啊，他就啊，他就自己东西还干嘛还当做第一次看到。汪东城就是这么荒到底，你知道吗？汪东城，他是给大家一点，你知道？不是他刚刚还在用。哦，他没讲，你讲太热嘛，他就太热。哇，都不用配音了，可能最近有在主持的关系啊，很辛苦，多帮他配音。了解，没有错。所以说，如果大家想要的话，请大家尽管放马过来吧。